大家好，我是百凤凰讲师文熙。这一讲我们将要给大家介绍管理和控制奥赫数据库。在这一讲当中，我们要大家了解的是这些内容：使用 C++ 和 I++ 来访问数据库。那么我们的使用结构化查询语言、过程化结构化查询语言 PLSQL 呢，它的运行环境，启动和停止 I++。启动和停止 Oracle List 内，启动和关闭数据库，处理参数文件。我们先来看我们使用的 SQL 和 PLSQL 它的运行环境。它的运行工具呢，我们用到的这些，一个是C++ 工具和 I++、PLSQL。我们先来看一下 C++ 是 Oracle 当中最常用的一种工具，用来接收和执行SQL 命令的，来以及PLSQL 块的。那么我们这里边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可以这打开运行的就是一个 C++。这里面我们点击可以进行一个什么登录，那么用户名你可以写上，我们假如我们用系统管理员，那么密码写上。你也可以在下面写密码，那么我就连在一起写密码。在这里面，你可以写上你的数据库的，我们也可以加上数据库的名称，或者是因为是管理员，我们直接把它做一个 SYSDB，做一个管理员登录，还可以这样连接，用 search 用户登录，它一个密码，后面跟上数据库的名称。那么现在的我们这个当前的用户，可以查看一下，就是 search。我们用系统管理员，那么我们可以查看后面跟的是密码，用户名 SYS 密码文心，那么在这里面它跟的就是 如果是系统管理员，必须要作为一个 SYSDBA 的身份。那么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它就是一个 SYS 用户，这是我们的 C++。在 C++ 环境下，我们可以运行我们的 SQL 过程化语言。和我们的 PLSQL 结构化过程语言，那么都可以在我们的这个环境下去运行的，就是它可以运行 SQL 命令以及 PLSQL 块都可以运行。还有一个工具就是这地方我们看到的叫 I C++，I C++ 呢可以执行我们 C++ 里面所完成的所有任务，只不过呢它的工具呢是通过一个浏览器来访问它的。那么它是在什么地方来使用呢？我们这地方可以看到。这里面有一个 I C++，我们访问的时候，我们可以这样来写 HTTP 127.0，那么我们这地方已经有了 I C++。好，那么这地方也是一样的，假如我们用户名、口令、连接的标识符，这是就是数据库的名称。那么用户，我们做一个用户登录，你也可以做一个 DBA 或者操作员登录。我们现在就做一个普通 search 用户，是一个普通用户，Oracle 自带的一个普通用户。那么这里面我们可以写语句，它跟我们的 C++ 环境一样的，我们来去运行，对吧？在这个用户下面，我去执行它，那么执行的结果你可以看到，它可以把这个结果呢，你也可以加载，或者你把这个结果这个语句呢，给它保存下来都可以的。这是我们的通过这个浏览器来执行我们的 C++ 语句和 SQL 语句，它的工具和我们 C++ 工具是一样，只不过一个是浏览器，通过浏览器，一个是 Oracle 自带的工具。这是我们讲的它的运行。对于 PLSQL，我们来看一下，它是我们 SQL 的一个扩展。PLSQL 结合了 SQL 语言的数据综合能力和过程语言的一个流程控制能力，在我们后面专门介绍这个 PLSQL 的它的高级编程，这里我们就不再做详细的介绍。我们来看一下 Oracle 默认的用户，只有用合法的用户账号才能访问 Oracle 数据库。Oracle 有几个默认的数据库用户，那么大家要知道这几个是我们比较常用的，一个是 SYS，我们刚才登录进来的，我们可以在我们的 C++ 环境下，我们用 SYS 登录，这是后面跟的是密码，作为管理员登录 SYSDBA 登录，所有的它数据库当中所有的数据字典的表和视图都存放在 SYS 模式当中，
SOS 用户呢，主要是用来维护系统信息和管理实力的。一般作为 Oracle DBA 的话，它登录进去，我们经常用的是 SOS 这样的一种身份登录的。那么它就是一个 Oracle 的一个关联，基本上所有的权限呢，在 SOS 当中都能够体现出来。我们再来看 System 这个，它是也是一个默认的系统管理员。这个 system 是用了 Oracle 管理工具使用的一些像内部的表啊和视图啊，都归于 system。那么通过 system 用户可以管理我们的数据库用户权限和存储。那么，但是它和 SOS 比较起来，那么 SOS 呢，像它具有的权限更多。SOS 呢，像我们创建数据库的时候，我们手动创建数据库的，手工创建。用语句去创建这个数据库的时候，我们就要用 SOS 身份，就不能用 system。那么，这是我们对这两个介绍，他们都是系统管理员。Source 用户呢，它是 Oracle 当中的一个释放的一个账号，我们也是比较常用的一个，它是一个普通的用户，一般在安装完数据库以后，就是数据库安装过后，就有这个 Source 用户了，它里面自带了一些表。那么我们这地方登录的就是 source 用户，它默认的密码是它一个，只要你没有更改，它默认的密码就是它一个。这后面跟的是登录到哪一个数据库上，用这个用户登录哪一个数据库上。那么这是我们讲的默认的用户。下面我们来了解一下 Oracle 当中的一些服务。Oracle 当中，我们在运行 Oracle 的时候需要启动一些服务。那么这些服务呢，都已经写入到我们注册表当中，那么可以执行的一些进程，由我们 Windows 操作系统来进行控制。那么服务对话框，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地方打开我们的一个服务，我们在就在这里面直接打开吧。我们在管理里面打开这里面的服务。那么 Oracle 的服务有哪些呢？只要你安装过后，那么这里面就有一些 Oracle 服务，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 Oracle 服务有这些。那么我们下面来介绍一些主要的一些服务。Nestle 这个服务是什么呢？它是启动服务器的监听器的。那么监听器主要是监听的是我们客户端应用程序。如果这个服务没有启动，那么我们是无法进行我们的应用程序的连接，就客户端的应用程序的连接。那么我们假如这个服务没有启动，我们 C++ 环境是不能连接上的，那也就是说，这个服务如果一旦停止，Nestle 这个服务如果是停止了，那么我们这里面 C++ 环境就是用户无法连接上，无法连接，必须要启动服务。所以我们说了，如果监听器服务器这个服务没有启动，那么无法连接到我们数据库服务器的。还有 SID 代表的是我们的数据库的实力。那么我当前我安装了有几个呢？在我这地方有两个数据库，也就是两个实力，一个是 test，一个 MyDB。那么我现在我启动了其中一个 test 这个数据库，所以我登录的时候大家刚才看到我登录到这个，因为我这个服务器启动了，这个实力启动了，它的实力服务器呢就 servers。test 这个实例已经启动，对吧？只有启动以后我才能登录进去。这是一个 SID 为数据库实例，那么这是我们输入的一个数据库，其实就是一个数据库名称。我们再来看下面一个，这个是命，那么什么 agent 是代表的是一个代理服务。那么像我们执行一些自动这个自然执行让它执行这个作业的时候啊。或者是进行一些，就是说让它进行一些自动化管理的时候，那么我们就需要启动它的代理服务。那么在这地方，我们刚才也看到，这里面就是它的一个代理服务。我们的代理服务要启动，要处于启动状态，这样的话，我们的一些工作才能进行下去。就是我们的一些，智能的一些，自动管理，像我们的作业的执行呢，那才能够进行的。还有 HTTP Server 这个服务。这个 HTTP Server 这个服务是干什么用的呢？我们说，我们刚才浏览的 ICQ Plus 环境，它要想让 ICQ Plus 环境能够正常运行，我们就必须要启动这个服务，HTTP Server 这个服务。如果这个服务停止了，我们将无法进行登录进来。
这个服务一旦停止，我们就不能浏览。你看，我们假如把这个服务停止了，我们可以看，我现在想登录进来，我要想进行连接的时候，它就无法连接。我们可以让它这个服务一旦属于停止状态。那么我们想连接到我们的 iSeek Plus 环境下，我们来试一下啊，我们看能不能连接上 HTTP。那么我们这地方来连接，我们会发现它无法显示，那就是因为我们这个服务没有给它启动。如果这个服务启动了，那么我们再来连接的时候就不会有问题了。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是这个服务的功能。它启动的是Oracle HTTP 服务启动以后，它主要是对于我们的像 Web 基于 Web 的一些企业管理器和 iSeek Plus 来服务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管理服务器，management service 就是我们的管理服务器。它这个启动以后，这个服务启动以后干什么用的了？我们这里面可以看到有这样的一个服务，现在是处于启动的。它启动以后，最主要的是登录到我们的企业管理器，以什么方式登录？以我们下面的这种，就是管理服务的方式登录进去。那么，如果这个服务没有启动，我们在第一讲当中提到过，如果这个服务没有启动的话，我们就无法用下面这种方式来登录，就是登录 Oracle 的管理服务器就无法登录了。那么这个管理服务呢，它可以控制我们的服务器节点之间的一些集中的智能的和分布式的一些控制，像我们讲的一些备份呐之类的一些操作都需要启动这个服务。这个服务器必须要通过企业管理器配置向导来完成才能进行的，也就是说要启动这个服务的话，必须把这个服务要启动起来，然后呢，我们还要配置一个管理档案，我们才可以使用的，并不是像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个服务，Oracle 的这个服务管理器，管理的服务器的话，它并不是直接就可以登录了，必须要配置它的服务，叫资料档案库才可以进行运行的，这地方要配置一个它的资料档案库，企业管理器的资料档案库。那么我们接下来要给大家介绍的就是它的初始化的参数文件。那么 Oracle 当中初始化参数，它的参数文件有哪些呢？那么我们这地方给大家介绍一下。那么它的 Prometheus Files 这个是参数文件，它的主要功能是存储的我们的 Oracle Instance 就是实例，它的实例当中的内存结构和后台进程的一些相关信息存放在我们的参数初始化参数文件当中。那么对于我们的初始化参数文件呢，我们要知道，在实例启动 Oracle 的时候，它就要从这个文件当中读取一些参数项。那么在这个里面，它放的就是一些关于系统的一些配置信息都在这里面，就是我们的刚才提到了实例 Oracle 实例的内存结构和后台进程的一些配置的一些大小啊，一些相关的选项都存放在这个参数文件当中，所以每次启动 Oracle 实例的时候都会读取我们的参数初始化参数文件。对于初始化参数文件呢，我们这地方呢可以给大家分为这样的几种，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有一类叫做系统的参数文件。那么系统参数文件是 SPFile，SID，这个 SID 代表的是一个实例，也就是我们讲的数据库名称。SPFile，那么有这样的两个，还有一类就是默认的 int，Prometheus File，它的名称是 int SID，那么有这样的两类，一类是系统的，一类是默认的 Oracle 的默认的一类。那么在我们的实例当中呢，有两种类型的参数，一种是显示参数，就是在我们的这个参数文件当中，一类是显示，就是在该文件中有一个参数项，还有一类是没有参数项，是 Oracle 的默认的。如果没，对于没有参数项的，在系统里面它会采用默认的选项。在我们的参数文件里面，可以有多个初始化参数文件共存。那么我们这地方按照它的类型，初始化参数文件的类型呢，可以有两类，一类是静态的参数文件，叫 PFile 类，一类是动态的服务器参数文件。大家刚才也看到了，我们这地方给大家看到有一类是系统的，就是服务器的，就是系统的参数文件 SPFile。
还有一类是我们的参数文静态的参数文件 P5 有这样的两类。那么对于我们的这个参数文件，它的启动的时候，对于静态参数文件和动态参数文件，它们的启动的先后顺序呢，我们来看一下啊。那么一类，我们先启动对这个参数文件的启动的先后顺序，先启动的是 SP5 这一类文件，然后我们再启动这个 SP5.ORA 这一类文件，然后再启动了 int SID.ORA 这一类呢，一般是属于什么？静态参数文件，这两类呢是属于动态的参数文件。接下来我们就来给大家演示，给大家看一下，看一下这个过程。我们找到，一般它所在的位置呢是在什么呢？在我们的Oracle 当中找到 Admin 数据库的名称下面，那么这地方有一个这个 P5， 我们找到这个 P5， 这里面我们看到的就是这一类文件，叫做 P5 这类文件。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启动啊，我们看到它启动的先后。我们这里边有一类叫 P5SP5， 在这里面，我们可以去带大家去观察一下。这里面我们先打开一个 P5 文件吧，就是我们这地方给大家要即将要讲到的一类，叫做它处于静态参数文件 P5。我们打开我们刚才的那个文件 P5 下面的 int.ora， 这里面看一下里面的内容，这里面存放的就是 Oracle 当中的，它的一些内存结构啊，一些这个后台进程呢，一些相关的信息都在这里面，相关的一些参数选项都在这里面存放了。它是一个正文文件，就是一个文本文件，可以使用我们操作系统编译器来进行修改的，可以手动的去修改它。那么它手动的修改以后，必须要到下一次启动的时候才能起作用的，那么一般实例打开的时候才会打开。下面我们就来看一下，如果我们在这里面，我们把它做一下更改，我们改其中的一个参素。假如我们把这个改成，这个是 false， true， 对吧？我们改成 false， 好，保存一下。其实 Oracle 启动的时候，我们现在来把它关闭，然后我们打开我们的 Oracle， 我们也可以用命令，来启动。启动以后呢，在这里面我们先连接进来，我们用 Oracle 来连接。我们用系统管理员进来进行连接，进来以后我们来查看一下，我们先来查看一下，我们设置一下吧，我们的这个环境设置一下，查看一下它的参数，这地方你可以查看 form， 我们不是查看所有的吧，我们查看名称，查看参数的值 form， 从为到了符号。SOS term parameter， 我们写上我们要查看的这个参数，条件是什么 ？Well， 我们就写一个 like 吧 ，time， 就把我们刚才修改的这个，我们来看一下。那么我们看到我们这个更改，我们已经更改了，但是我们看到这个值还是 true。这是什么原因？这个更改可以在这手工的更改，但是它必须要等我们这地方讲了所做的手动的修改，但是必须要等下一次启动时才能起作用。而且，所以我们刚才所做的修改看不到这个修改的结果。那么我们这地方看到的还是这个 true， 不是 false。那么这是因为我们所做的修改没有起到作用。这是我们讲的 P5， 它是一个静态参数文件，它的文本呢是一个，也就是说它生成的这个文件呢是一个文本文件，也就是我们可以直接可以到这个文本下面去，文件下面去做修改，但是必须要到下一次启动时才起作用的。那么我们刚才也看到了这里面的内容，那么在这地方它这个井号开头的代表的是注释。那么如果一个参数它有多个值的话，我们是用括号把它括起来，然后用逗号隔开的。那么在我们刚才打开的这个文件当中，大家也能看到这个 P5 这个文件当中，那么这是一个静态文件，它是一个文本文件，对吧？那么这里面它的参数的值如果有多个值的话，它们之间用逗号隔开的，用括号括起来，逗号隔开的。那么这里面是一些像这个池的就是我们的SGA 的一些大小的设置啊，对吧？在这里面都已经存放了。
下面我们来看 SP5， 这是一个我们讲的动态参数文件，它是一种爱禁止文件，是由 Oracle 服务器来维护的，我们也把它称之为服务器文件。那么存在在我们的服务器端的，它可以在不更改、不关闭我们实例情况下就可以来做修改的。那么下面我们来看，刚才我们这个改了以后，我们看不到，必须要重启服务才能看到。但是如果我们用这种方式 SPY 来做修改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修改。我们把我们刚才所做的这一步呢，我们给它清除掉啊。好，下面我们再来看我们刚才的，我们把我们刚才的语句拿来，再来运行一次。在这里面，我们来看一下刚才我们的指示处，我们现在来做修改 ，alt system 来改它的值。这地方写的时候，我们不能把它写错了。我们来看一下，把它的这个参数，修改它的参数。它的值现在是 true， 我们改成 false。那么我希望把它改到内存当中去，那么你可以这样来写，改到我们的内存当中，这样来做修改。那么系统已经改了，我们还可以把它改成到我们的动态参数文件当中。那么如果我们这地方我们在修改的时候，我们还可以这样来写，把它的这个参数值我们带的值的时候，我们还可以把它写到这个文件，假如我们把它改成 false， 把它改到哪里面去呢？改到这个文件当中 ，SP5 文件当中去，也可以的。我们可以来带大家看一下，你看现在的值是什么？已经变成 false， 对吧？其实改到内存当中，我们查看的时候已经改成 false 了。那么，如果是下一次启动的话，我们看到的，你看一看啊，我们刚才是在内存当中查看的时候，其实已经能够看到它是 false， 但是在内存中改。如果我们想下一次启动的时候，因为我们说了，启动的时候它是用启动的先后顺序，我们刚才也给大家说了，那么它启动的先后顺序是先启动 SP5， 然后再启动 int， 就是静态，先启动动态参数文件，然后再启动静态参数文件。如果动态参数文件没有出问题的话，那么就启动的就是一个动态参数文件。如果你在不指定的情况下，默认的启动先后顺序是这样的来启动的。所以我们现在，我如果把它重启一下，我们强制重启吧，我不关闭的情况下强制给它重启一下。那么我们现在来看，其重启以后我们看到的就是什么呢？它的值已经就是发生改变了，是吧？已经改成 false 了，已经写到这个文件当中去了，我们就能看到这个更改。刚才我们更改的是，看到的是在我们的内存当中的更改。那么如果我们重启一下，我们再看到这更改，因为我们这地方更改的时候把它写到什么呢？这更改的结果呢写到 SP5 里面去了，所以我们再来看待的结果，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就变成 false 了。这个更改是已经彻底的更改了，已经改成 false 了。好，那么这是我们看到的这个内容。那么在这地方，你要是打开的时候，我们可以在这里面看一下，这里面的值，实际上它也是 false 了，因为我们已经写进去了。在更改的时候，我还可以一次把它更改两个，对吧？我两个都可以更改。我们也还可以这样写 ，system 来设置它的更改。我更改的时候，可以把它们两个同时既更改这个，假如我们改成 false， 我在更改的时候呢，我两个都更改。假如我就这样反过来，我们把它改成 true 的话，那么在更改的时候呢，假如我两个都更改，那么我可以这样写，给它写成 both， 就是两个全部都更改。那么这样，我这地方写的时候有一个语法错误，我们来看看我这个单词刚才写的时候少写一个 d 啊，我们改一下，把 time。改成 time 的，运行一下。好，这样的话两个都做了修改，都改成了 true。那么我们如果我们把刚才的语句拿来运行的时候，你看到的就是 true， 因为这个 boss 的话，它是改了内存，也改到我们的文件当中去了，那我们文件里面也会发生改变。
这是我们讲的 SP5， 它可以在不关闭的直接修改的，调整它的初始化参数。但是呢，它这个因为是按键的文件，所以呢，它这个文件呢，我们不可以手动的去修改的，不能手动的去修改它。如果你手动修改，会导致你可能系统无法启动了，所以这地方一定要不能改它的。那么这地方这个文件呢，我们可以找到的，在什么地方呢？在我们的 Oracle 当中，Dashbase 上面 ，Oracle 9.2 里面 Dashbase， 我们去找到这个文件。那么这个文件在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有这样的一个动态参数文件，这个文件，但是它是二进的文件，我们建议大家手动的改它，改了以后有可能 Oracle 无法启动。这是我们讲的。那么它的哪些参数可以修改呢？可以，我们修改的时候，我们可以这样来查看，我们还可以查看一下它的哪些参数呢可以进行修改。你可以 select， 我们来查看，先查看一下这个参数啊，为$符号。因为我们这地方是一个系统参数嘛 ，parameter， 我们这地方给它写上，好，我们查看一下哪些是系统级的可以更改的，哪些是绘画级的。那么这地方我们就可以这样查下，查看一下，假如我查看一下 name， 查看一下它的绘画的，是绘画级的修改还是？系统级的修改，你这地方你可以把它查看一下 ，from， 从为$符号 ，term， 哪些参数，这里面的参数，啊，那么我这地方去查看的是所有的，有的参数是绘画级的，也就是说我这查看的是什么绘画级的，修改，就是用 alt setting 来修改的。那么假如我这地方把我刚才写的这个呢拿来追加一下啊，不要。加上一个什么呢？我们就把它的这个值，where，patience 加 modify apple 等于，如果等于 true 的话，好，那么我们可以去看一下，这地方呢，我们把它追加了一个。我们可以去看一下这个，它的结果是什么样的。我们来运行一下。那么这些都是属于绘画级的，就是说可以在我们用alt system 可以改alt 我们这地方是我们刚才改的是system， 其实我们这地方呢可以绘画级的修改，我们用 setting 绘画，我们可以用 setting 来进行修改。假如我们这地方刚才我们可以这里面来看一下，那么像这些都可以，像这个就刚才我们更改的这一个，那么我们也可以用它来进行修改。你可以在地方来更改，来设置 set， 在绘画集上面来进行修改它，把它改成，假如把它改成 false， 可以这样来做修改的，因为它是绘画集的更改。还有系统级的更改，你可以去查看一下，我这地方就不再查看哪些是系统级的可以更改的，这是绘画级更改的参数。好，这是我们讲的关于这些参数。那么我们可以通过我们的这个 P5 文件，假如我们的这个 SP5 文件出现问题了，我们可以用 P5 文件，就是静态参数文件来创建动态参数文件。那么怎么来创建呢？我们来说一下，这是有两类的吧。那么我们如果我想创建一个动态参数文件，从用什么来创建呢？用静态参数文件来创建。那这时候他告诉我无法创建，为什么呢？那因为我现在正在启动的是动态参数文件，正在应用这个动态参数文件，你不可能来创建。所以呢，我们要创建的时候，我们可以这样写，这样写的话，我们就可以创建，对吧？假如我们把创建的这个就相当于拷贝一份，把我们的静态参数文件呢拷贝一份，对吧？那么放到哪地方去？假如我们这地方指定一个路径，假如我把它放到地盘下面去，啊 ，SP5， 假如点 YA， 啊，这样 from 从哪地方呢？从我们的静态参数文件当中去拷贝，把静态参数文件的内容呢拷贝到我们的备份一份，放到地盘下面去，那这样就可以了，就创建了一个文件，这个文件内容跟我们的静态参数文件内容是一样的。这是我们讲的，可以。那反过来也是可以的，你也可以创建一个静态参数文件，通过 SP5 来创建一个 P5， 这也是可以的啊，这两种方式都可以的。
那么你要看，如果你的动态参数文件出现问题了，那你可以用它来创建。这是我们讲的，这是 SPFile 里面内容，就是动态参数文件的内容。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的是这样的一块知识点。那么我们刚才讲到了一个启动的先后顺序，如果我的动态参数文件出现问题了，我无法启动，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指定用静态参数文件启动。所以你启动的时候，你可以，我们后面讲了，有 startup 启动的时候可以指定动态参数文件，虽然默认的是动态参数文件，但是呢，如果你想指定用静态参数文件启动我们的实例也是可以的。那你写上 pfile 等于什么，把这个路径写完整就可以了。好，这是我们对参数文件的介绍。好，这个我们这个参数文件我们先看这，接下来我们再继续介绍后面的内容。下面我们看一下 Arc 的启动数据库。那么它的启动呢有几种方式，我们来带大家看一下。下档关闭，那么我们从这下往上来看，那么它在启动的时候，第一种状态就是 no mount 状态。我们打开我们的 C++ 环境，然后我们登录进来，我们先把它，我们登录以后呢，我们先把它关闭起来，然后我们再来启动。我们带大家看一下这几种方式。在这里面，第一种我们先把它，我们把它给它关闭，然后我们再来看它的 immediate， 我们这地方用 shutdown 关闭，给它立即关闭起来。关闭起来以后，我们用一个 no mount 状态。no mount 它是启动的是一种什么呢？我们要知道，如果是 no mount 启动的话，它启动的是我们一般在用 no mount 启动的时候，它是一种非加载方式启动数据库。那么这是一种非常特殊的方式启动，只有在什么时候我们才用这个 no mount 启动呢？一般是在创建数据库的时候，还有就是重建控制文件期间，我们才会使用它。那么在地方我们来启动，用 start up， 用 no mount。在这里面我们还要大家知道，像 no mount 启动的时候，它只启动数据库的时候，只是启动实例，就是 instance， 只是把它的实例 instance 启动了，并没有真正我们的数据库呢并没有打开。那么包括它里面的数据库的任何一个文件，像我们的控制文件啊、数据文件以及日志文件都没有打开。我们刚才也说了，只在创建数据库的时候我们才用这种状态。我们可以在这里面呢，我们可以来看一下 SE， 就是我们说它启动了实例。那么启动实例的话，我们就能查看到实例的相关内容，像 SGA 就是内层结构的，对吧？就系统全局区。还有我们还可以查看，像假如我们现在我们想查看一下，假如我们这地方呢，我们想看实例的相关的，假如我们看后台进程，这地方也可以看到的。我们把它环境设置一下，我们这地方看一下它的后台进，这可以看到的。我们说，它的内存结构和后台进程，我们都可以浏览到的。我们查看一下它的后台进程，那这是可以看到的。但是我们 no mount 状态只是实例打开了，数据库这一块并没有打开。所以呢，我们如果我要想查看数据文件，我们可以带大家看一下这个数据文件查看的时候，我们就看不到这个信息。那么这地方大家看到的，我们在 no mount 状态的下面，数据库的文件包括它的数据文件、控制文件还有我们的日志文件，我们都无法传看。那你看，我们看打开一下日志文件也看不到吧。还有这个控制文件，这三类这是属于数据库的三类文件，我们都无法给它打开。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地方我们都看不到里面内容。那么我们如果要想去查看的话，那么我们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必须要用这样把它修改。下面我们来修改它的模式，这个模式叫 mount 模式。在 mount 模式下面，我们就可以什么，它打开的就是当我们处于 mount 这种状态的时候，它打开了我们的控制文件。那么不仅打开了我们的实例，这个实例在我们的 no mount 状态打开了，然后呢我们再打开了mount 状态下，我们打开了我们的数据库，也就是 mount 状态已经启动了数据库。
但是呢，并且打开了实例，但是这时候还不能访问你们的数据啊。它在什么情况下我们用这种状态呢？ mount 状态呢？这个状态一般是对数据库进行一些特殊的维护操作的时候，像哪些呢？像我对系统表进行恢复的时候，就是我们对系统就是表空间要进行恢复的时候，我们可能就需要进行一个这个 mount 状态下去恢复。好，下面呢我们再来给大家接着来看，我们来把 mount 状态呢给大家启动起来。大家注意观察，我们在 C++ 环境下来看一下，我们把它改成 mount 状态。那么这地方我们就给它打开的是 mount 状态了。那么在这个情况下呢，我们不仅能打开实例，对吧？前面实例我们能打开，而且呢我们能看到数据文件，我们为$符号查看一下数据文件，可以查看到日志文件呢，我们也能查看到。你看一下我们的日志文件，我们还可以看到控制文件，因为它已经启动了我们的数据库。我们打开我们的控制文件都可以查看到。那么通过这个我们可以看出它实际上已经启动了，但是呢它呢像数据库，假如我要想查看数据库，那么是查看不到的。数据库里面的数据啊，我们想查看数据库当中数据，它是不让我们查看的。那么它通过这个呢，我们就能看到一般在进行系统表空间进行恢复的时候，还有修改数据文件名的时候，那么我们可能会启动这种状态，这种还不是一种正常的状态。下面呢我们再看 open， 那么这个 mount 状态呢，它实际上就是把数据库和我们的实例进行关联起来了。你用一些初始化参数文件了，打开了这个控制文件，它可以读取控制文件里面的一些数据文件的信息和重做日志文件的日志文件的一些信息。下面我们看 open 状态，这是一种正常的操作，数据库操作的状态，就是我们数据库正常操作的状态。在这种状态下呢，任何用户都可以与我们的数据库呢进行连接，就是 open 状态。下面我们给大家看到 open 状态，下面我们打开一下这个 open 状态。刚才我们不能查看数据，如果在 open 状态下的话，我们是可以查看的。因为这个下面当我们用 open 方式来启动这个数据库的时候，那么它启动了实例，并且呢打开了我们的控制文件，而且呢它还打开了所有的连接数据文件，打开所有的重做日志文件。那么这地方你也可以看到，我们可以查看，像我们刚才不让我们查看数据，那么现在我们来查看数据是可以看到的，大家可以看到这里面数据。那么这就是我们讲的 open 状态，它是我们默认的状态都是 open 状态。如果我们直接写 startup， 那么启动的就是 open 状态。好，这是我们讲的启动的，用 startup 启动的三种状态，它的方式。关闭的时候，那么从 open 这状态往mount no mount， 然后第二段往关闭的时候，按照一个逆过程进行关闭的。那么我们刚才看到 open 状态的话，所有文件都打开了，而且里面的控制文件、实例和控制文件都已经关联起来，都可以使用了。那么对于 startup 启动的时候，我们还可以指定 pfile， 就是我们前面讲的参数文件有一种静态参数文件和动态参数文件，这个 pfile 就是一个静态参数文件。我们讲过默认的启动的时候呢，有那个参数文件呢是从静态参数就是动态参数文件 spfile， 然后到 pfile。 如果你在不指定的情况下，它启动的是 spfile。如果你要想用静态，假如我这动态参数文件出现问题了，我用静态参数文件启动，那么你就写 pfile， 然后呢写上它的路径。那么这个是我们的Linux 操作系统下的路径。那你如果 Windows 操作系统下，那你就指定确定的路径，这个 pfile 文件在什么地方就可以了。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将数据库的状态从非加载模式修改为加载模式的话，那么我们可以用这样的一种模式，就是带着 base 哪一个数据库，指定数据库的名称，然后把它改成 mount 状态。那么原来是 no mount， 把它改成 mount 状态。刚才我默认的我用系统管理员这个身份，我直接做了一个修改，把它 no mount 状态已经修改成 mount 状态。然后呢我们又把它改成了 open 状态，正常状态。
还可以把数据库设置为只读的，就是 read only 这种方式，以这种方式打开。那么我现在是 open 状态，我可以在 open 的同时加上一个 read only， 就把它以只读的方式给它打开。在打开的时候还可以以限制模式打开，下面我们来演示给大家看限制模式打开。如果我们打开这个数据库的时候以限制模式打开的话，那么只有具有这种权限的用户才可以什么，才可以使用它。那么我们这种限制模式呢，就是用 restricted 这个模式。那么下面呢我们来启动，我们先把整个 Oracle 呢给它关闭起来， immediate。然后我们启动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启动的时候有这种限制模式启动，或者呢它已经属于打开状态了，我们做一下修改也可以，这两种语句都可以的。我现在把它关闭了，其实也可以不用关闭的，你不关闭的话你直接用 Alt System 来做一下修改，把它修改成这种模式也是可以的，或者我们直接启动 Distracted。那么这种方式打开的就是一种限制模式打开，我们可以看到。然后呢我们去登录一下，我们拿一个用户去登录。那么当我们启动完毕以后呢，我们就用我们打开我们另外一个 SigPlus， 然后我们让它来进行登录，我们看它能不能正常登录。我们下面用，我直接打开我们的这个环境下啊，我们用命令来启动，启动以后呢，我现在要连接用 search 用户来登录，大家看观察一下，当我用 search 用户登录的时候，登录这个数据库的时候，那么它就会给我们提示，告诉我这个 Oracle 呢，拒绝了我们这个用户去登录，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没有这个 restricted， 就是限制，因为我们加载的是这种限制模式。那么只有具有限制模式的这种权限我们才可以的，所以现在这个用户根本不让登录，并不是我们的这个写法上出现错误，并不是我们的密码对吧，我们的书写语法错误，而是因为我们这地方没有权限。如果我们给这个用户授权的话它是可以的，我们给他授权啊，grant 授权，授他的什么权限呢？ restricted session 给他一个绘画的权限，把这个权限呢给这个用户，这样的话这个用户呢他就可以什么，来给哪一个用户呢，我们就给 search 用户吧。好，这地方缺少和无效的权限，我们这个 grant restricted restricted 啊，这样写，把这个用户给他一个 session， 给哪一个呢，给 search 用户，刚才我少写一个 t， 这样给这个用户授权成功了。那么大家现在来观察一下，我现在能不能，刚才不让我登录，那么我们现在观察一下他登录的时候有没有错误提示呢，他就没有错提示了，就连接上了，这是因为我们授权了。那么只有授权的用户才可以对吧，授权他，我现在登录的启动的是以限制模式启动，只有具有这种限制模式的用户才可以连接。好，那么假如我现在想把这个限制模式呢给它取消掉，那么怎么给它取消呢，那么我们这地方就用这样的一个语句，那么 Alt System 这个 Enable 就是启动，如果原来是正常状态我们把它启动是这样启动的。好，那么假设我们把它取消，我们用 Disable， 好，把它禁止掉，把我们刚才设置的这个权限呢给它，绘画权限呢给它禁止。好，现在那么即使是普通用户的话它也可以登录了啊，因为我现在已经把它做了修改。 disable enable 呢代表的是启动为限制模式，而 disable 呢就是把它禁用了，就不是取消了这个限制模式了，这是我们讲的打开方式。接下来我们来给大家讲，那打开的时候还可以用只读的方式，如果用只读方式打开的话，那么你用 Alt Delete S Open 对吧， Read Only 方式打开，那么它只能执行查询，那么包括表空间执行一些磁盘排序的时候，还有对数据文件进行脱机或者连接的时候，都要把它用 Read Only， 但是不能对表空间进行这样的一些操作，不能对表空间进行脱机或者连接，执行数据文件和表空间脱机的恢复，
在只读模式下可以做到的，这个我就不再一一的写了，你知道了这个语法就可以了，而 that best open read only 就可以了。接下来我们现在要给大家讲的是关闭数据库。关闭数据库呢有这四种方式，一种是流程的，就 abort 的方式来关闭。除了这种方式关闭以外，我们还有几种方式关闭呢？那么我们这种 immediately， 那么这种方式关闭 immediately 呢是我们比较常用的一种方式关闭，还有事务的 transaction， 还有正常的 normal 这方式关闭。好，那么这四种关闭呢，我们来给大家解释一下。其实我们这地方已经给大家描述了，那么关闭方式有这四种，一种是允许新的连接。那么我们这地方呢，为了更好的更形象的来描述这四种方式的关闭的话，我们来举打个比方啊。那么我们来看，应该大家都有过逛商场的经历，对吧？那么有时候可能会正赶上这个商场在关门，那一般商场要关门的时候，他会在这个门口呢站一名保安或者是工作人员。那么我们下面就用这个实例来说明一下我们这个关闭。如果你是用 no mount 方式关闭，就是正常关闭的话，如果是这种方式关闭，它就相当于什么一种情况呢？就是现在有人呢要进这个，如果用 no mount 关闭的话，如果有人现在要进商场，那么这时候保安或者是工作人员他会可能会跟这个人说啊，对不起，我现在商场已经要关门了，那么欢迎明天再来之类的话，把他挡在这个商场的门口，对吧？那么对于已经在商场内部的人，他可能已经在这个商场内部的一些顾客的话，他如果是 no mount 的话，他就无论这个是否购买东西，商场的工作人员都不会对他进行干涉的。那么他们会等最后一位顾客啊尽到兴以后，逛够了离开了商场之后才关门，这就是 no mount 状态。那么我们这地方可以看到，如果这个我们这地方表示的，如果是 no mount， 我们杨燕表示的，它在什么时候呢？它是不允许，我们这地方看到不允许新的连接，其他情况都可以，对吧？在等待所有的绘画结束，等待当前所有事务结束，然后等待强制型检查点和关闭文件，对吧？那就是我们刚才打的比方，对吧？你想进来你不可以，对吧？但是呢你已经在里面的，他会给你什么全部，就像就是刚才我们讲的，不管你是否购买东西，对吧？那么他会等你，他不会对干涉的，全部完等你逛够了然后离开了商场，然后才把它关闭起来，这是 no mount 状态。好，下面呢我们再来给大家讲一下什么是 transaction 这状态，就是事务这种形式。那么这个 transaction 呢，我们可以这样去理解它，如果是用这种方式来关闭的话，它就相当于如果有人要进商场，这时候呢这个保安呢或者是工作人员呢同样也会把这个人挡在门口的，挡在这个商场的门外面，而且呢对已经在商场内部的顾客呢，那么他会去观察，凡是闲逛而不买东西的这人呢，他会一律的把他什么轰出这个商场，但对那些正在买东西的顾客，他可能就要另眼相看了，等他们付完钱以后，那么也就是这个付完钱其实就是一个我们所讲的一个事务结束以后，对吧？绘画结束以后，那么再将他们什么送出这个商场，这就是事务。对事务的话，当然刚才我们大家也看到，就是说他是刚才我们理解的是这样理解，是他不允许人进来，同时呢他会等待，那么就说你这个绘画他是否等待，就是说你如果闲逛不买东西，也就是说你这个事务绘画呢就是说不是在进行一个交易，对吧？那么这时候他就把你赶出这个商场。那么对于正在购买东西的顾客呢，他不会什么把你赶出去的，那么他会等你全部付完钱以后呢才把你什么才把你送出去。好，这是我们讲的事务。那么再看immediate 这种方式， immediate 这种方式是一种什么方式呢？它的关闭是这样的，它就相当于是这样的一种情况，就是说假如有人正在买这个盗版光盘，这时候工商局的人来了，那么对于卖盗版光盘的小贩的话，他会将这个钱呢他可能就退还给这个人，那么这个退还给人的话，那也就是什么，也就是我们所讲的回滚，就是我不等你这个事务结束，我要把你回滚，
对吧？那么之后呢，也然后以最快的方式把它什么抛走，对吧？走离开。那么这就是我们所讲的这个 immediately 这种方式，就是说它会不允许新的连接，同时呢，它不会，如果你这个绘画呢，不会等到你当前绘画结束，而且如果你正在进行一个事物的话，它也把你事物进行回滚，它不会等你事物结束的。那么这是我们讲的这种方式。那么在我们再来看这个 abort 这种方式，这是一种强制关闭的。这种关闭的话，它就是相当于我们有个拉上链来说，就相当于上链做好了，对吧？那么现在已经没有时间做任何事情了，对吧？我没有时间去什么这个把钱退给别人之类的，我什么都不做了，全部就说立即把它什么逃之夭夭，对吧？去逃命去了，就这种情况，就上链做好以后，他们来不及做任何事情了，直接跑走。那么这就是我们的 abort 状态。那么我们关闭呢，有这四种状态，那么根据这四种，我们要去能够大家去理解。那么在这里面，这四种关闭当中，对于 launch 状态，它是一种正常的关闭，对吧？还有 transcription 这种关闭，以及 immediate 这种关闭。那么在这个关闭的时候呢，他们都会把数据缓存区的数据写到我们的数据文件，并且呢会回滚，都会写到数据文件，并且回滚没有提交的什么一些变化，并且释放我们的资源。那么在开启的时候呢，它不需要，没有实力需要恢复的，因为它是关闭的时候已经写进去了。所以这三种关闭是一致性的关闭，确保了数据的一致性，而且它是一种干净的，它的数据库是一种干净的数据库。但是我们刚才提到了有一种叫 abort 状态，那么如果是这种状态的话，它关闭的时候，那么修改过的数据缓存区还没来得及，因为我们刚才讲了，相当于上链做好了，对吧？什么都来不及做了，那么它还没有被写入到我们的数据文件，也不会回滚，就是没有不回滚，没有提交的变化。在开启的时候，那么这时候就要什么重新提交已经提交的变化，而且要使用还原段，也就是回滚段来回滚没有提交的变化的数据。我们刚才看了那三种不需要的，但是这个需要，因为它数据是不一致的，因为它没有来得及，在关闭的时候什么也没有做，那么而且会出现一层脏数据，这就是一个脏数据库了。如果用 abort 这种方式关闭，这是我们所讲的四种关闭方式。我们来总结一下我们这一讲的内容。这一讲里面我们主要讲的是 CircPlus 和 iCircPlus 的来访问数据库，并且我们讲到了启动和停止 iCircPlus， 启动和停止 Oracle Listening， 还有它的一些服务的启动和停止，就是 Oracle Stat 服务的启动和停止，启动和关闭数据库的启动方式，还有它的处理参数。在参数文件当中，我们介绍了动态参数文件、初始化参数文件和静态的参数文件的使用。那么这是我们这一讲讲的主要内容，谢谢大家。